窗外的麻雀在电线杆上多嘴，你说这一句很有夏天的感觉，手中的铅笔在纸上来来回回，我用几行字形容你是我的谁？秋刀鱼的滋味，猫跟你都想了解，初恋的香味就这样被我们寻味。那温暖的阳光像刚摘的鲜艳草莓，你说你舍不得吃掉这一种感觉，雨下整夜。我的爱溢出，就像雨水，源自落叶，跟我的思念厚厚一叠，几句是非，也无法将我的热情冷却。你出现在我诗的每一页。你出现在我诗的每页。好的，今天的清唱时刻呢就到此结束了，然后马上就要放国庆了，希望大家节日能够快乐。OK，那我就准备去休息了，大家早点休息，晚安。